港华侨市场前停车场如雪花般的泡沫在空中飘呀飘，整条马路白茫茫一片。有的骑士怕打滑，刻意放慢速度行驶，经过的汽机车当场洗了个泡泡浴。但这不是有人在玩，旁边也没有洗车场，到底什么状况？全都是泡沫。3楼的消防管线是有。 从1楼逐层检查，终于找到源头，原来是3楼的消防管线因为系统故障，结果泡泡全部从管线跑出来，不止停车场内到处湿哒哒。 就连楼梯也变成滑水梯，泡沫水不断往下流，风雨交加，显得更危险。好像从停车场里面流出来的哦，里面都是电梯啊，都是泡沫。我看它好像从楼梯流出来。对啊，对啊。 但现场没管制，也没拉起封锁线，缴费机台也疑似因为进水，荧幕不停闪烁故障，就怕会有漏电危险。看到你们有办法做完呢？我们才刚好而已。你们到几分钟了？应该要先管制那里吧。 虽然第一时间得先关闭总开关，但民众还是照常进出，从里到外地板全都是泡泡。 请客人要注意安全。南台湾受台风影响，灾情不断传出，消防设备是否也因此坏掉，造成泡沫乱喷，还得厘清。只是这另类的汽车泡泡浴，民众直言一点也不浪漫，根本像停车灾难。3立新闻朱俊杰屏东综合报道。